来，来呀、啊，来哪里？你要打几块的？魔头说要叫你打五块的、欸。打五块，我不要。不行啊，他抖那五块，叫你要打五块啊。打五块，我可以复活好几次哎、欸。啊，你要打几块的？你有看到 Skype 的画面吗？啊？有。三块吧。他抖五块、欸，你少说也给他打三块吧。他那么想输哦。他很想输啊。好，三块。好，三块啊。我跟你讲、啊，我现在就是一个傀儡啊。我现在就是一个傀儡啊。我现在就是一个傀儡啊。来啊，你说，你看得到我的画面哦？你说打。你加多少我就打多少，你扣我就扣。你 raise 这个怎么样？十六要怎么打？盖，好盖。你讲话多就话多啊 ！K 十大忙。他是想偷钱，不给他偷。多少？八十。这么凶哦！哇，他进去嘞，这边怎么看？再给他八十。再给他八十，是不是？哦，好啊。他又跟呢，十、十一、十二、十三。再给他八十，八十，又八十，反正又不是我的钱。是，他 all in 他 all in 哎、欸，对啊，啊怎么办？跟他 all 啊，怕谁啊 ？all 下去，all 下去。他这样也敢赌，但是当我小朋友，想唬我啊？这哇。盖好，三二怎么处理啊？三二什么三二？三二输题。三二不是五十吗？五十啊？五十吗？等，刚刚时间没啦。算了啦，我就不信他还敢下。他是敢下，直接殴他。不演的那一种是不是？嗯，好。想那么久会怕、啊？操！这怎么看？过牌吗？过个牌好了。好，过个牌。不要控制我啊！我没有控制你，我不。有，你刚刚问我。没有。再过。好，过。他那么凶哦。嗯。盖，我们盖。盖。这两个要死，让他们去死。好、啊，剩下我们跟他们啦，跟他啦，这怎么看？28，送他，送十五块而已，送他了。来 Q8，给他100，100，哦好。哦，他进来了，怎么办？他敢跟，再给他100。他想那么久，他是不是有牌啊？
他敢下就殴他。好、啊。Q 三。那我们盖牌好了。好。他人那么好。有人抖十块叫你打、欸。请问皮老板取美元打吗？他是不是想看牌？不给他看一百。一百啊。嗯。好。哦、他进来了、欸，哦，这偷他，现在马上，嗯，好。武器改。J 九。J 九。给他一百。给他一百，好。他敢下就殴他。好好好，他没有下，我们是 Q 二。给他一百。给他一百。要看牌就拿钱呐、啊！他是不是快被我逼到 all in 了？还没，他要六百八。嗯。给 K 给他一百。给他一百，好。他下就殴他、哦。我们 K， 我们直接殴他。殴他 是？嗯。好，殴他。轻轻松松。这一把你处理。你不是说你来？没有啊，你来啊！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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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来认真打。从我这个表情的分析，这一个家伙是一定是一个非常爱玩的一个人。他的服装非常的剔透，他戴一条项链，然后这个人绝对经不起刺激。来，欧耶！哎、欸，他经得起耶！哎、欸，拜拜，睡觉喽。哎、欸，你赢了，经不起刺激啊！年轻人就是年轻人啊！年轻人终究还是年轻人啊，太冲动了。你刚刚是不是很紧张？我想说，因为 AQ 要对不起干爹了，我有点尴尬，你知道吗？